那么在这一次的亚锦赛当中，依旧是有参与三个项目。好球！家甚至现在当今的桌球技术发展都非常强调这项反手拧球这项技术，那现在有了这项拧球之后，是往往都可以争取主动。他连续几板的反手，这样就打的也是相当精彩。像如果说两位选手把你重心调过去以后，看到反手位的大空档再去做发力哦。这都蛮理想蛮得意的，6-2领先。看来哇，你看就已经先设定好抓住他去做白短的那个球了。反手围攻，哇！再来看一下，不简单啊。对，你看原本是已经快掉到地板了。对，没错，救起来之后呢，那樊振东回到正手的位置啊，反倒是连抽了两个大角度过来。再来看一下刚刚这一个救球。就是让李相秀给抓到一个局限的进攻。这球樊振中在接发球的时候想要去先已经提前去预判了，可惜中台相持啊，最后还是李相秀打出界外。其实如果说正手中远台正手对正手的多拍连续对拉的攻击确实看起来是非常精彩哦，可有时候会有些人会比较聪明的会选择说去避免多拍相持，自己去主动去做变现。所以樊振东呢拿下第10分 game point。 哇，在一个好，所以第二局的比赛开始由韩国队李相秀来发球。会造成对方的机会球。发球模式。如果不行的话，就先控制到李相秀的正手位置啊。看，对，可以。樊振东的右，对。哎呦，啊，拉姆斯女队的总教练哦，过去也是韩国队啊非常有名的。场上是7-2的领先。嘿，哇，哈哈。樊东发球，哇，回去啊还是没有成功。哇哇，前面看得到，却樊振东反手能力真的非常的强啊。是，即使在近台中台，你看刚刚连续两三板的连续去主动去发力哦。
点困难啊，要连续多拍的这样发力，而且他们从小呢在省级的比赛也好，全国，毕竟打球人口真的太多了。反手要打一，快点快点，去！哇，好球好球！不错，李佳洲至少在这局一开始这样的一个气势表现还不错了哦。对。李湘秀也开始去做搏杀哦，嗯，找到机会就去发力，马上是加压回来哦，4-0，哇，啊，又在那边又怕中到左脚，对，然后你慢点的话又怕说打太慢又被人家反攻，哇。哇，再来，还有，哇！所以刚刚我也提到这个，其实我们如果平常在桌球中心打的话，那个球挡回去就算了。不过因为对手是世界一流的好手，你当然也不会只有想到这样子啦。你要挡回去当然是简单了，你挡回去你被别人杀只脚，你就多想一下，你就打不过去了。所以有东西的时候考虑太多会造成自己的失误啊。对。哇嘞！哇，你看，李湘秀又输了，一开始气势还不错，但是现在又让樊振东呢给追赶上了啊。樊振东似乎不管是在反手位的处理，这底子真的很硬啊。有时候就是我们放慢，他可能反而又是去加力。对。所以这个就是很难应付啊，尤其你打到反手位了，先暂停过后之后呢，重新的再回到场上，还是正手位短啊。哦呦，这球的 lucky ball 可不可以逆转一下现在的情势啊？好，哇，连续这两板的反手呢，打的也是蛮理想的。樊振东，又比紧接着在暂停过后呢，他是连得三分。哦，太勉强了。啊，可惜。也应该觉得对这个反手有掌握住哦，不过最后呢角度差了一点点，想要再稍微拉开一点点啊，不过角度差了一点点，八一八，哎呀，没过短球吧，好猜猜看，应该也是啊，可惜哦，好的，平手哦，这两分呢对李湘秀来说非常重要，过了啊，没过，让樊振东拿下第十分。发出了，这球有点危险哦，李湘秀应该还要再改变一下自己发球的策略了。结果这球呢，在勉强身体倾斜情况之下的正手回击回去之后呢，反倒是樊振东反手出到界外，10-10，这球超出过急哦。对，樊振东发球，哇，擦边，11-10。第二度呢出现 match point。看这次能不能掌握住，
爆。结果最后一球是这样，真的是第三局哦，这个拉锯到最后。哇！原本的是李相秀的机会哦，最后反倒是让樊振东的反手围攻，哇！再来看一下，这球不简单啊！对，你看原本的是已经快掉到地板了。对，没错，救起来之后呢，那樊振东回到正手的位置啊，反倒是连抽了两个大角度过来。再来看一下刚刚这一个救球。让李相秀给人抓到一个弧线的进攻。这球樊振东在接发球的时候，想要去先已经提前去预判了，可惜。中台相持。啊！最后还是李相秀打出界外。其实如果说正手中远台正手对正手的多拍连续对拉的攻击，确实看起来是非常精彩哦。可有时候会有些人会比较聪明的，会选择说去避免多拍相持，自己去主动去做变线。所以樊振东呢拿下第十分 game point。哇，在一个好的，所以第二局的比赛开始由韩国队李相秀来发球。没过，造成对方的机会球。哇！好球，好球！我，李相秀至少在这局一开始这样的一个气势表现还不错了哦。对，李相秀也开始去做搏杀哦。嗯，找到机会就去发力，马上是加压回来哦，四比领先，哇！啊！又在那边又怕中到左脚，对，然后你慢点的话又怕说打太慢又被人家反攻，哇！哇，再来，还有，哇！所以刚刚我也提到这个，其实我们如果平常在桌球中心打的话，那个球挡回去就算了。不过因为对手是世界一流的好手，你当然也不会只有想到这样子啦。你要挡回去当然是简单了，你要挡回去你被别人杀只脚，你就多想一下你就打不过去了。所以有东西的时候考虑太多会造成自己的失误啊。对。哇，你看李相秀又是一开始气势还不错，但是现在又让樊振东呢给追赶上了啊。樊振东似乎不管是在反手位的处理，这底子真的很硬啊。有时候就是我们放慢，他可能反而又是去加力。对。所以这个就是很难应付啊，尤其你打到反手位了。先暂停过后之后呢，重新的再回到场上，还是正手位短啊。哦呦，这球 Lucky Ball 可不可以逆转一下现在的情势啊？好，哇，连续这两板的反手呢，打的也是蛮理想的。樊振东又不进，接着在暂停过后呢，他是连得三分。哦，太勉强了。啊，可惜。也应该觉得对，这个反手有掌握住哦，不过最后呢，角度差了一点点，想要再稍微拉开一点点啊，不过角度差了一点点，八一八，
没过，短球吧。好，猜猜看，应该也是。啊，可惜哦，补的平手哦，这两分呢，对李湘秋来说非常重要。过了，啊，没过，没过，让樊振东拿下第十分。发出了，这球有点危险哦，李湘秋应该还要再改变一下自己发球的策略了。发球模式。对，如果不行的话，就先控制到李湘秀的正手位置啊，看，对，可以。樊振东的右，对，哦呦，啊，拉姆斯梅尔女队的总教练哦，过去也是韩国队啊非常有名的，场上是7-2的领先。嘿，哦，哦，哪里？樊东发球，回去啊，还是没有成功。哇，哇，前面看得到，却樊振东反手能力真的非常的强啊！是，即使在近台、中台，你看刚刚连续两三板的连续去主动去发力哦，有点困难啊，那连续多拍的这样发力，而且他们从小呢在省级的比赛也好，全国毕竟打球人口真的太多了。好，One Love，反手要打一。在这一次的亚锦赛当中，依旧是有参与三个项目。好球！哇！家甚至现在当今的桌球技术发展都非常强调这项反手拧球这项技术。然后现在有了这项拧球之后，是往往都可以争取主动。他连续几板的反手，李湘秋打的也是相当精彩。像如果说两位选手把你重心调过去以后，看到反手位的大空档再去做发力哦。这都蛮理想蛮得意的，6-2领先，再来，哇，你看就已经先设定好抓住他去做白短的那个球了。哎呦！哎呦！